喂，什么事？老板，我的小美跟开极核的跑了啊？那怎么办啊？我一定把那家修好，把我的小美追回来。追回来是吧？你这个可能不是特别好办呐，你这个得到位才行啊。我看一下呢。哎呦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哦，这个好。关呐。哦，这个好。那你应该没有预约吧？哎，这个还要预约什么？那不用预约了。你3天后过来取车吧啊！我倒地跟你说啊。好。哎呦，兄弟们，这得了啊！这个2颗大逼哥不得换好几台9号啦 ！Go， 不管了，推上手术台。OK， Mz 跑起来。这是新车来的，我都没试。电池都没有，你跟我说你追小美，你追个屁呀！哎，累了，来点精神粮食。OK， 汇报一下进度。车已经拆散了，你看还有什么需要我们去做的？我的老 baby。哎，手机响了，听一下。我安排你们店里最好的技师，我要成为最帅的 Mz，把我心爱的小美给追回来。OK， 没问题，上技师。